今天天气真的很好哦，看我的问题。感觉怎么样呀？如果真的不行的话，真的不要勉强。我现在告诉你实话，他直接冲入了我的两个雷点，一个失重，一个恐高，给我全占了。暴暴龙，我恨你！哎，暴暴龙好可爱！我的黑眼圈真的好重，我昨天睡了两个小时。Hello， 小兔子，胡尼克，兔子比克，哇，这个角度，哇。五麦。只要木马，只要起动，飞行之后不要中途上下吧。耶！我们来坐旋转木马啦，不，旋转马。烂梗。烂梗，烂梗，烂梗挺高。Hello。耶 ，Hello。我们回到了成都，然后在这边吃了第一个晚餐。好的，没有想到十天的穿行之旅之后，我已经会为这样的餐厅而感到惊讶。好高级啊，很久没有吃到这么高级的餐厅，真的好高级，高级，高级。我们要先吃饭了，大家好的，先享受一下，来一个双人去。好，今天和文婷出来画画，然后现在这个 vlog 是在文婷的要求下我拍的，并不是我自愿的。我现在就在成都大悦城五号门，推广一下，你拿着吧。好的。好，那现在我们看一下什么样的表情。可以，今天想睡吗？耶、yeah, ！我们刚刚画了幅画，看，看，真的非常的好看哦，简直就是抓住了我们两个的精髓，比想象的画的还好看哦。推荐一版是什么？大悦城的五号门是吗？对的，大悦城的五号门。推荐一首什么？好了，我们现在准备出去了。